Hello，大家好，我是思怡。那我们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 Google 一条龙服务当中的共编简报功能。我觉得它是线上课程当中互动非常好用的一个小工具哦。好，那首先我还是一样分享我们的荧幕画面，我的习惯是分享整个画面。好，那我们按下去喽。好，那我就要把我的镜头把它关掉了。好的，那这个一条龙的服务在什么地方呢？一样，我们的来到 Google 账户9宫格9个小点点这个地方呢，我们按下去之后，里面就会有一个简报功能。我们把它按入了之后呢，它就会出现这样子的画面。这样子的画面就可以开始建立新简报。按进去之后，它的长相就会变得跟我们平常单机使用的 PPT 长得是一模模一样样。那它一样到什么程度就真的完全都一样。所以我们可以在上面进行文字的编辑，文字也一样是可以有大小以及字形的一个更改。好。然后呢，这个好处，它既然长得跟我们电脑一样，那它到底好处在什么地方呢？它的好处就在于共编这2个字，它是可以即时共编分享的。好，那我们所有 Google 的一条龙服务呢，在权限的设定上面，只要是在课堂上操作，大家都记得要按入共用。按入共用之后，取得连结的部分，我自己的习惯是把它改成所有知道这个连结的网际网络使用者都能够，请注意哦，请把它改成编辑。请改成编辑。好，那完成了之后，现在只要我们有这一个网址的伙伴，都可以进行编辑。好，都可以进行编辑。好，那我们刚才有看到说我们要来复制连结嘛？那这个跟 Jamboard 不太一样的是，它并不是在 Meet 当中开出来的，所以呀，我们在 Meet 当中呢，里面的这个留言讯息的部分，你不会看到建立新档案，我们必须要把这一个网址把它 copy 上来，这样子所有参与这个会议的孩子们，他们才能够透过这个连接连进来目前的线上共编简报。OK， 那他们就能够来进行编辑。那这个有什么好处呢？跟 Jamboard 不一样的是呢 ，Jamboard 最多上限是20页，可是呢，我们的线上的这个简报共编啊，它的页数是没有限制的。虽然如果全班30位同学，我们可以开30张简报，让他们一个人负责1张。也或者是说，我们可以利用分组作业，比如说可能分成4组，一组4张，就可以告诉他们明确的说，第一组是第几张投影片到第几张投影片。好，那他们就可以共同的利用这个档案来进行共编分享。那它所有的一个操作方式都跟我们的单机系统里面的投影片是一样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啦，像插入当中图片、文字方块、音讯影片，然后格式上面的设定，或者是投影片要复制，甚至我们连比如说我们要增加一个新的投影片 ，Ctrl 加 M 这样子的一个快捷键都是相同的使用，而且还会立刻储存到云端硬碟，会告诉我们上次编辑是在什么时候之前。好，所以小朋友有没有来进行共编，我们就是一目了然。这是我个人认为非常非常好用的。那如果我们今天这个档案需要来进行储存的话，也可以就是立刻就下载，我们可以分成了 PPT 或者是图片等等的这些不同的需要的副档名，需要的这个格式类型哦。好，那所以大家，我觉得这是我自己很推荐在线上课程的时候跟孩子进行互动的一个小工具。好，那我们回来 Meet 的画面呢，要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说，如果我们今天是要在课堂上当场就直接让孩子们讨论的话 ，Jamboard 会非常的好用。但如果我们今天是要指派任务，就是回家作业，或者是我们有长达可能2节课的互动，那我就会觉得线上共编的这个简报是非常非常好利用的。好，那最后再跟大家同场加印一个小工具，这个小工具就是各位在教室的时候，不晓得会不会觉得说可以就是玩签筒还蛮好玩的。那在这边呢，有一个叫随机抽签的轮盘，我们把所有的号码设置完了之后，按开始，这个俄罗斯轮盘就是自动帮我们抽签。
所以我们即使是线上课程，一样是可以来玩抽签，这个还蛮有趣的这种，你知道生死命定。好，来，那这个就是来跟大家同场加映一下。以上呢是我今天跟大家的分享的内容是 Google 的线上共编简报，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哦，各位拜拜。